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分享的恩暖姨。我在公园遛弯呢，遇上一个老奶奶，我看老奶奶自己推车过来的是吧？啊，老奶奶耳朵稍微背一点是吧？啊，我现在问问老奶奶多大岁数了啊？52岁。哎，走，奶奶92岁了是吧？啊，周岁92岁了是吧？呀，虚岁不虚岁91。哦，周岁91，虚岁92了。啊，对。哦，10月的生日，12的。哦哦哦，生日记得那么清楚啊，是吧？哈，啊，哎，您这是吧？自己来的是吗？自个儿来的，在家这附近住。协和奉节，哎，不说地址，不说地址啊，不说地址啊，啊，您好棒啊啊！自个儿来的，自己来的哈。我们看看老奶奶这个腿脚啊，哎，奶奶站一个，让大家看看，你看看，马上就站起来了，走两步我看看您，你看看老太太，哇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好嘛，您看看这身体多棒啊，是吧？哎，不像，又皮子也不像那么。是呢啊，而且反应倍儿快啊，生日还记着呢啊。是啊。奶奶，我问一下您，您那个有子女吗？啊？有孩子吗？有。几个孩子？俩小子，俩一闺女。哦，俩小一闺女。现在。您现在跟着谁过呀？自个儿过。自己过，但您做饭怎么办呢？自个做，自个吃。哇，您太棒了，嗯，自己买菜去。自个门口买菜。哎呀，您看看啊，比不了了，比不了了，这老太太啊，真好。有退休金吗？有买的，结账哈。啊，2200。哎呀，多合适啊哈，花2万多，每个月现在有22200的退休金，嗯，这不是长寿合适吗？长寿活着吧，活着吧，对，那还是3000-4000，他有的交完了人就没了，是，那他就有合适的，有不合适的，对，你还缺个闺女儿子的，血压也不通，对，他要血压心脏不好，他就没这么硬了。一楼，我这个还有没有？太好了，还是一楼，住一楼挺方便。对对对，收着买菜的，收着买菜的，行，祝您长寿健康。真是送信吧？这太好了，这事儿不对，19号给我发钱。哦，19号发钱，完了送来。哦，发完钱给您送来是吧？2200块钱，够花吗？啊，够花的吗？够花的。啊，您身体还挺好的是吧？哎，血压也不高，哦，心脏也好，血压也不高。对，你瞧瞧哈，闺女儿子每天都看看您来嘛。我儿子上班。哦，闺女上午看看我，下午玩牌。哦，下午玩牌，呵，牌的。您不用指着他们是吧？不用，自个儿。晚上自个儿也不用被人陪。谁也不用。谁也不用。身体这么好，怎么保养的？没保养，吃粥吃饭。哦，光吃粥吃饭哈。哎呀，这也是一个，特别，怎么说呢？人家不保养也是那么好的身体是吧？啊，走路每天走路，老伴儿没有了是吧？没有了啊，早就没了是吧？早没了20年了。啊，一直就自己过是吧？啊，哦，您这么长寿，身体还那么好，是不是性格好啊？啊。身体好，长得开，想得开哈，哎，不爱生气，不爱生气，有事儿马上就办，有嘛用啊？哦，这个不爱着急，哦，不着急，不着急，哦，网友和粉丝朋友们，快欣赏欣赏我们这个91周岁的一个老奶奶吧，这是我们天津的骄傲啊，是吧？我也祝奶奶呢天天开开心心、健健康康的，长命百岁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。喜欢恩娜姨的，给恩娜姨一波关注吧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好，谢谢。嗯，老太太真棒。